椰子啊，刚才我的马来沙那一桶马来沙拿给我一下。沙是吗？哎对，马来沙。等一下哈，底下是20，比20的低就好了哈。刚才高度20的低，我放在最里面的下面。对对对。你现在在做的这个是什么啊？这个是一样是土跟这个马来沙，因为我们还是要把它隔开。这些东西都很耐高温的，一敲就掉了，这就要把它隔开，不是的话，我们这些都会粘住这样。我大概累积大概3个月，因为我们这边有社大嘛，大概3个月就一起，我会带学生，就3个月就会进一窑。但1年的话，我们会从头就开始，就要把明年的时间就把它定下来了。这一次算是最后一窑，算是现在10月份对。比较高的先来哈，就矮的后面。我们排窑排完哈，早上现在我们10点开始，大概下午很快，大概4点左右了。是说很慢的话，大概就5点。有2页，是1片3个。排的话，我会自己进去排，因为目前我还不敢交给学生去帮我做那个，因为里面也是危险啊，东西也重啊，也没有办法，因为我们这边学生年纪也比较大一点了哈，但是会有学生帮忙，后面每件的送进去。我们这一窑大概就是600到1000件，就是这边大概就是54板这样，对。สวัสดีค่ะดิฉันกวางหลิงมาจากเมืองไทยอยู่ที่เชียงรายเดี๋ยวนี้อยู่เถาหยวนหลงฐานเดี๋ยวนี้ทำงานเครื่องปั้นดินเผา為什麼要拉封鎖線？因為冇拉以來嚇，第一要嚴格，係要第二要刻，唔看到幾筆落落。那個唔係拍照，有想要好奇的拿，你要全部上來精心試做誒，那容易撞壞的，你沒辦法做吧？哎，所以還是很慎重。沒工作人員做唔得落來，所以這個是安全起見。不要碰到它哈。叠这个要有经验，因为这个叠不稳。你看这样叠了，我们这样隔开，这样叠的时候要敲一下，它才会稳稳的。是叠的不好的话，4个脚撑不住，有些时候就会倒窑。以前他们有倒窑过，高度。那个连灯话那个要给它进来吗？要啊，等一下我看。我一开始学的时候排窑，我只是跟着看，像他们一样看着而已。我也是慢慢这样学来的啦。一开始4、5年，我是从来没有进去排窑，对。后面过了大概5年过后，我才开始再进去排，对啊。排到现在也快10年这样，对啊。刚刚那个好像板就没有。它就是对，那个粘得很好。你看我这个东西两个在这，我就会给它错开一点，不会说这个直就全部直的，因为它火从这个位置创的时候，它才会从这个地方跑啊，它不会说，你看火它创的时候，它就会从这个地方这样跑过去，它不会说把它挡住这样。第一个就是不要挡到后面的东西，你排的就是想到说，你前面的东西一定不要挡到后面的。现在我就是要他们的小茶杯啊，还是说做的这种形状你看比较瘦细的啊，它就会创出这个位置，火就会跑到后面去的。我们柴窑是天然的，用那个火慢慢这样丢，那个火路一定要排好。它电烧的话，一整窑它电插进去，时间到就拿出来，不需要去排火路，还可以叠起来，也不需要隔到像我们这个样。
我们已经第4楼，哎，还有2层就排完了，对。我一估是4点啊，看4点，快的话就4点了，慢的话还延后一点点。跟你讲的一样。还要叠哈，要叠上来，我记得要叠上来呢。叠3层，要叠3层。现在开始我们要封窑了。每一次哈，我们排窑排到最后的时候，你看我们前面排到现在已经是1天了。最后我们还会请里长帮我们封窑，因为里长哈叠那个窑封这个，你看一层一层的这个，还有封这个烫墙，因为常常做这个没有漂亮的砖块，它可以排得很漂亮。这个地方我想给它密一点，因为每一次哈我们烧窑的时候，那灰啊，一直它就是掉在旁边。哎，对，想要说外面最好给它密一点哈。谢谢。OK。谢谢光林老师的指示，我们遵照办理。谢谢里长。准州判理啊。你啊，做个烧柴烧吼，你个工作啊吼，你啊，这期间迄期烧窑的，记住个窑主。窑主唔係講窑的主人，而係講你阿伯嘅工作嘅分派、排窑嘅場次、燒窑嘅輪班，都係窑主可以溝通。佢嘅維護嘅工作嗬，就我做到處理啦。我按照窑房嘅管理人。現在我們會用那個很多2丁掛的方式，來把它排起來。等一下封好之后，底下就熏了，就开始点火，点火就慢慢的要那个烟了。从这个地方开始，就一直要烧到100个小时，接着就这几天都是24小时都要有火的。烧100个小时之后就封窑，封窑完之后要等到10天，要等10天是因为都要等它冷却。我们烧到1300度，没有10天啊，我们它温度降不下来。打开之后每个都会成功吗？这个都看运气，因为哈每一次哈烧的时候啊，有可能下雨啊、风啊，还是气压低啊，这些都有可能。里面的火路怎么跑，对啊。我们开窑的心情，大家就真的像开盲盒一样，对啊，就是出来的时候，哇，这个大家很高兴。所以说那窑出来之后，每个人都不讲话，那就是那窑烧出来就哎。中華民國124年10月19日，秋臘8月28日良辰吉時。今日由於八德沙溪大學，由於創作老師葉光林兩行，今日經過1日的貼窯呢，也下用於最誠心呢，了盧公窯神來禀報。再來祈求盧公窯神用以最大嘅神威來庇佑我哋操作順遂。爐火旺旺，做得講用佢哋嘅心力了盧公窯神嘅威力來提升你作品嘅魅力，以上所唱。好，大家掌聲，謝謝。邀請各位夥伴繼續回來看我們開窯的開心。來，怎麼，好。以前一开始嫁过来也是这样啊，因为觉得这边乡下就是跟我泰国的家一样。我是住在米斯勒嘛，以前泰国是山上嘛，就有树有茶有
没有那么多车啦，车子太多的话就很吵吧。年轻的时候有去曼谷住过了，住过那边比较吵，车子太多很挤，要出去就塞车，就比较不喜欢这样的生活。你看天字工厂的加工啊，它算是一部分的功能版，它属于外接的。特别在这个天字工厂上班，以前我负责生产线带生产线嘛，那这些都是必要的工作啊。那你怎么会来做这个加工？你不是也可以跟吴娘共他做陶瓷啊？也行情无按好的。全部做开，因为搞哪些事情哦，日啥做就拉咧，咩唔是按多人做啊，也做了加工，打发时间啊。因为你工钱欠贷啊，对表诶，可能日量扣天天啊，咁做啦。那有工作就不需要外出了，因为之前。在家里待习惯，照顾老人家待习惯了，就也不太喜欢外出了。我说应该是说，我两个个性应该也是差不多吧，比较喜欢安静。他不爱讲话，我也不爱讲话，老夫老妻哈，就是你做你的，你有事情就跟我讲，有吃的时候我就叫你一下。我也是，我做好吃的我就拿给他吃，嘴巴吃着也递给他吃，他也吃，他拿给我我也吃，就这样。就是很平常一样的这样，也不会你嫌我，我嫌你，那是不会的，对啊，是不爱讲话而已，对，也不爱出门，就这样。我们这个手捏的随性，就是独一无二啦，就是手工一样的，手捏。这样的话也算生活陶，也是算有一点像艺术一样，比较独特嘛。你拉坯的话，就是每一个都一模一样的，一致，没有什么感觉吧。应该是说我从年轻以前哈，读高中的时候我就喜欢做一些吃的啊，做衣服这方面嘛，用手来做的东西我就很喜欢。我看到书我是那一种会想睡的那一种啊，应该是。老师，可是你捏土是跟先生一起去学的啊？怎么他现在没有跟你一起学？一开始是他玩啦，其实是一开始是社区有活动，就是玩像 DIY 这样，他就去参加社区的玩。那时候他还在上班，我也是在上班，那时候没有做陶。那时候他应该是在做茶壶，就比较久了，晚上半夜到2、3点都不睡觉，一个礼拜。我就怀疑一个礼拜做什么东西，我就下来看了他就做这个东西，我就问他说有没有土啊，我就拿一颗来做。一做的时候就很上手，因为我用手做东西应该是会学得蛮快的。我要仿什么东西算是蛮会做的，因为那时候我在做吃的啦，做厨师啊，一捏我就会了。后来我就喜欢了，慢慢就摸，一直就玩着来。到现在也大概也快20年了，对啊。手捏的东西我就随性拿到土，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想做动物也想就做动物，想做小沙弥就小沙弥，就是佛像不是有引经吗？我做的这个就是没有引经的，就随性。他的功比较细，他的心做什么东西他都一直会很认真啊。做不好他就一直在那边做，不像我一样，我比较随性，做出来怎么样我喜欢就好。我就是开始先玩，捏，学了很久，就是一边工作做吃的，我就一边学玩陶，这进入大概20年吧。但是最后我也是选择说去上资讯局，上了几期的课程，
我才来会做陶艺，才烧窑这部分。就黑蒙一条的时间，黑蒙一条毛按拉的时间长出来，长这个真厉害。这是我小姑，我新生的妹妹嘛，她名字叫美玲啊。怎么少烧不下厨哈？我比较幸福。她觉得我教陶艺比较忙，有些时候忙一整天。但是以前做厨师，现在不会想要煮了，就是中午的时候，我儿子会煮给他们吃，他们也是中午会来吃饭，晚上就他煮。以前年轻的时候啊，要上班要带小孩吧，小孩那么多，要花要吃的啊，这就变成说要认真上班啊。我一上班我就去那个关西老爷球场那边，我是在员工餐厅那边，100多个人吃饭，就我一个人做，做了2年，身体都做坏了。做吃的就到现在就不会想做吃的，为什么他们说没有下厨是这个原因？是我是有比较喜欢煮东西，外面吃的也比较没不健康，家里煮比较健康。外面吃的身体也没那么好，加的料比较多。那我很好奇的是，你看，就是整个家庭其实都不爱出门，你怎么看待这件事情？那个应该是家庭的关系吧。从小就是没有出门的习惯，因为小时候爸爸都不肯我出门，所以长大后就不会想出门。不可能出门。对啊，因为他说放假就是要帮忙家里。应该是天生遗传吧，因为我们家基本上都比较少对在外面活动啊，或者是跟外面有互动，是真的是比较少。对我自己也觉得我自己现在好像社恐越来越严重，不喜欢，比较少有外人来就会习惯的就闪躲。我们家人每一个都很安静，我比他们还要爱讲话这样。以前一开始的时候，我想讲话的时候，我都放在心上，不会讲出来。就是一段时间，你想着要讲什么，你没有讲出来的，会放在心上。但过了一段时间，我会把它忘掉，就不会想要再讲了，就算了，是这样。就是要这样过才会幸福嘛，对不对？每一个东西你就把它全部放在头脑，我不知道是等到哪一天头会爆炸，那样不行，对不对？所以你们两个不是没有感情？不会没有感情，没有感情，没有生到4个小孩，开玩笑。其实我一开始来台湾的时候是来工作，我们来工作，我想说来看看台湾有没有跟泰国一样有种稻这样啊，我们泰国都有种稻嘛。从飞机上看下来的时候，真是有绿绿的，就一个球一个球。那时候我不知道是一个画的一个到底那个是什么，我就看着应该是像我们的田一样。从飞机上看下来，原来台湾也是有绿绿的蛮多的。99那么高。我来这边工作，我是在一个工厂，是做电话的。那时候是测试无线电啊，
我先生是那边的主管，我是算是泰国人过来，我是翻译的，一定要跟我先生2个接触吧，慢慢的就比较认识，比较会沟通会聊了，就应该是我的先生比较老实吧，他是很老实的人，你逗他，他觉得那是真的，这样就会慢慢的，他说真，我也是跟着就真起来，慢慢就喜欢，对，才会嫁过来这边。当时也没有交过女朋友嘛，咱们当时觉得互动还不错，回去以后就开始就是电话联络，那时候电话联络花了不少钱，电话费大概1个月就花了好几千块。应该星座的关系吧，觉得自己的控制欲很强，就是说，想要知道他现在在哪里啊，现在做什么，就花了很多时间的在打电话，那有缘吧。刚才我采2颗下来，有颗是被挖过，那个就不要好的，那给他嘛。老师，你怎么换装了？啊？你怎么换装了？哦，我要去协琴，民房协琴。也算是志工一样啊，民防。现在警察比较少吧，每个社区应该都会有的，社区有警察的地方。因为我们总共龙潭这边有几个所，就有每个社区都会有啊。其实一开始比较没有接触这个，就不大了解。后来一位学生嘛，他也是做这个很久了，也是应该是做比较早的啦。后来刚好他在群组上po说有没有需要一些帮助在做民房的这部分，我看到把几位学生一起带进来这边做这个民房的这个接触是这样来的。对，这边还可以停一台。嗨，大姐好。晚上好。嗨，你好。嗨，翁警官你好。等一下我们要出去协勤嘛哈？对对对。要准备些什么有吗？有，穿防弹衣。哦，好好。像你们出勤的配置会是怎么样子？就日间我们巡逻会有两名配置，一个驾驶，一个坐副驾驶座，2个巡逻，2个人一起巡逻。啊，夜间的警力比较少人，还会配一警民防，原则上都是2人出勤的。好像1个月1次啊1个月2次。哦，2次。2次，因为每一次出来的时候跟警官不同，但是我大部分出来也是碰到他比较多，好像我们2个值班的时间好像刚刚好遇得到，刚好。对。这就是巡逻勤务啊，然后治安的要点守望，大部分我们都以学校啦、工厂啊，或者是常常发生事情的地方为主，就是空厂房比较容易有小偷啊，还会来偷电线或者是一些比较有价值的金属类的东西啊变卖啊，是庙宇也是，它有香油钱哦，也是小偷喜欢觊觎的对象。那夜间假日的话，就比较多有那个危险驾车啊，比较很多改装汽机车啊，
来这边开很快。上一次我们开出来这边是跟另外一个警官碰到那个车子停在旁边那个，最后知道那个是偷情的，偷情的。马上来看某个地方的。我上次在球场，蓝鹰球场也看过。哦，马上啊，这样也没有。在这边的区域生活啊，他们比较对地方会有了解。看哪些比较有犯罪疑虑的地方，他们可以帮忙看，帮忙注意啊。而且这还是以安全为原则，安全。看当时的情况来判断。他们会先冲，我们会在旁边观看一下，注意一下，真的没有危险才进去嘛。真的不行，还是要叫支援。对抓到人犯，我们会在坐后座跟人犯一起看着人犯，把他上，把他由这个义警大哥大姐帮忙开车回去派出所，大概就是这样。因为他晚上这边门都没有关。民防志工的加入，就是填补我们警力的空缺啊。因为像我们这种小所，晚上警力就很单薄。如果过了12点之后，我们只剩下1个人而已，直属，然后兼备勤，备勤就是要处理事故啊。填补警力空缺也只能这样子做。我当了志工之后，我才知道说台湾的治安是很好，还是特别好，对，才了解里面的一些过程这样。对啊，没有碰到什么事，算是我们的上河也是很安全的，最多就是看看说有没有什么小偷的车子啊，有没有吸毒啊这方面，对啊。他们警察他们会比较专业，一看他们就知道，但是我们就会跟他们讲，就会跟着听，就比较了解这样。再敲哈，会把它全部弄成一个色。不是姐夫，你如果是再像我这样敲，就变成我这个图啊，姐夫变这种色。今天那么热闹，有那么多学生，是今天是上课，是陶艺课，教捏陶的，捏陶玩泥巴，小孩子玩的时候，对，就很漂亮的戏。我们这边的上课的学生哈，最小的其实算是10岁，一开始那时候10岁，慢慢的小孩子一直玩到现在，也到15岁都有，最大的是82岁，82岁就是这个姐夫，我们叫他姐夫，称呼姐夫还。通过粘着比较粘人，就粘的比较扎实，又会平。没有平的话，你把它敲一敲，它就会平。捏这个太久，你保湿的这样不够湿。我没有用塑胶袋。我上课的方式哦，其实也算是有基础的。一开始的玩的时候，我们玩都是玩一个小杯子，还是一个小花器这样，慢慢的一直做到茶壶，因为茶壶是算是最难的。课程就是慢慢的从简单的一直做到最难的。我这里上课的时间，因为来的每一个来接触我的时候，来上课的时候都是时间是不同的嘛，就是每个人做，你看来到你看到的东西，有些做茶壶了，有些做杯子，也还做小杯子，就是他们来的时间前跟后这样，是不一样的，做一个的不一样，就这样。等到你要接的时候，你就照这样做就好了。老师吼，亲如量，亲如实。搞爱，爱就是知道亲好，这个做吼亲艺术吼，开导团体，这个都连是相亲快乐，隔1礼拜来一年吼，基本要做马克杯，谁在？
当然啦、做扮演厅啦，那没亲不会啦哦，还是要老师教导，老师教。这个货到时候你可以把它修掉。最做哦，那是个好饮茶，所以很机缘下哈，有时候刚好从那边经过，看到了头房啊，就落来看啊，请教他上课的该情形，还就来上课。就上啊，了来了边差唔多天5、6年，哎，所以我好饮茶，我做的全部係吃茶的茶壶、茶海，多了种茶米的茶厂。因为这边多了这个要刮掉哈。对啊，不然进不去。其实在那边上课吼，像正经老师的人又亲好，佢唔会计较嘛个。然后同学一般全部会退休的，啊老师的环境也亲好，因为就是来这边像一个家庭，所以有时候大家聊聊天是很快乐啦。所以我本人有感觉讲，啊，在那边唔免像上课啊，老师又骂人嘛，所以。他家就全部亲好了的，所以你到后面就变成朋友。有啥老师有没有喊哦？你来那边踏青行啊，顺便取材一下。老师讲好，你就慢慢的几个好全部要按去出去按行路啊、踏青啊。老师也不排斥，我就讲好，唔错那边我就在，就变亲好的朋友啦。好，老师超猛。对。以前教你们做，是不是用那个用报纸哈，一个纸哈，把它垫起来，就找一个这个你们要的大小都没有关系哈，就压的，这个杯垫就出来了。其实我们的咖啡杯垫哈，不要这个太深哈，你这个。其实我教学教到现在哈，我跟他们的沟通，跟他们教他们的这些东西哈。一开始是我比较不了解这个人刚来到的时候，他们想要什么。但是旁边的朋友他们懂得，他们会跟我讲说那个人是到底是怎么样，我会慢慢的去了解这个人怎么样，他想要的什么，我会教他什么。重点来到这边的变成很久的，来到现在大概有7、8年的也有嘛，很多学生都7、8年跟着这样也有。我教那么久了，后面的人都不需要去想什么，他们就知道我要教他们什么，就慢慢的就默契吧，也是算一个默契。盘子做不出来。其实我没有开正义陶坊之前，我就教这个陶艺 DIY 了。我的工作就在一个窑厂里面，那时候有出国外啦，有去国外去展览。那时候想法也是从泰国过来台湾看一看，也是想从台湾到国外其他的国家去看看，就把作品拿去外面去展去卖。久而哈，客人哈，慢慢的会停掉，你就变成从头要开始，就慢慢的就开始接触个人来的，还是长期的，这些开始慢慢校正，就是稳定，对不对？就像那一点这样就留着它，等到它干掉的时候再来切合的。现在你就把它滚弄起来就好，就是老师要用手指的，就是这样。老师我找到了。我假日才没有工作，我说我是昨天礼拜5晚上才来的，然后我教他老师。怎么会跑到台北去上班？因为学校有实习，所以我去做，然后就做到现在。电脑公司。我们家有4个男生，然后我排行老4，老大跟老3住家里，老3有去外面工作。但老大是接案子，然后老2也是住外面，然后比较少回来。你要礼拜2来啊？姐姐礼拜2都来啊。姐姐这是肉吗？来了吗？来，肉吗？我礼拜有菜的哦。有菜的哦，不一样啊。还没讲，来。你是我不是你。偶尔走过来跟他们互动一下，
聊天这样的。今天要用酒，现在做加工，因为这个没有带酒了，它就不出来。对，开玩笑。姐姐，你怎么不拿绿豆吃啊？哎呦，多吃一点啊，绿豆很大锅啊。今天有南瓜米粉跟绿豆啊，婉婷姐煮的，快来。也没有几岁啊，大2岁吧，哈。3岁，3岁，大3岁了。2、3岁这样差不多，年龄算差不多。看他都待在家里哈，然后想说，我自己也没有伴嘛，就把他当成亦师亦友这样子，就想说出门就2个人有伴啊，就一起出门。要出去外面的时候，都是学生约我。之前我们还会约着一起出去外面好几天。上一次我们去海边，那个叫哪里啊？叶子，我们去台东。台东哈，对，4天。4天，应该比较山上比较多。出去外面玩，我们都从山上跑。人多的地方比较不想去啦。再进去该水蜜桃，前一阵子我们就去水蜜桃那边，抓水蜜桃这过去一段时间哈，会出来插水嘛，因为水蜜桃在丛林里面逃嘛，进丛的那个山上，会邱老师哈，要米行干米行。罗浮2号，欢迎光临。他这个好处是车子可以，我的开进来，在你那边。老板煮羊奶头，请我们你看。他说羊奶头自己去身上扛着哦。好甜哦，很甜哦。不过了秘境，你想起来发现了，你爬到了米，有讲讲，松蕊是茶，我跟你讲，一泡了就松蕊是茶就变成后天，就还是带头泡的了。羊奶头，你看我们学生，说学生嘛也不是学生，就跟朋友、家人一样的，对啊。每次给我们探路的人就是国王了。他是我恩师啊，我是他的爱徒啦。学了5、6年了，但学不好啊。来，一起坐这边。来，老板呐，不好意思啊，来坐那边，来坐着，这样才吃得到。好吃，好吃。试一下口感。台北買咧，少人度啊。台北買來呢。你講嗰隻？嗰隻都攤啊。前邊係喺職場退休下來，到處哈會請秘書料，結果很有緣哈，有請到正義桃坊。第一次接觸佢哦，我感覺他很有親和力，所以我是讓他到佢哋啲工作室哦，上課啊，上咩上5、6年，都係感覺了得欣賞哦。雖然很外國人，做得一步一步的融入大家環境，是個非常好。对啊，泰国来到现在都那么久了，对。姐夫是跟我妈妈是同年，哎呀，我妈妈泰国妈妈是同年，82岁，你看，也是可以当我爸爸了嘛，对不对？也是很荣幸认识他们，对。来到这边没有那种孤单的感觉了，有些时候我还觉得他们还比我家人还要亲，对。像兄弟姐妹一样。那啉过来10个人啉嘛。
来一张。嗨，今天我们的最佳女主角，最佳男主角。嗨，没有开灯，开灯下面。那个他一样分组坐在面前坐在这角做好乖。热情等下吐一板这方的度，然后出现的水桶，就登革热的，它水变下去。如果给小广告拆掉，那个工作做好了。以上大家慢慢来，现在先签名。OK， 我们就这样子。在前面这样。不用分配，因为各自会。不用聊。因为哪个地方人比较多，我们就会去人少的地方，就这样就好。对啊，不需要，因为全部把它扫好就好了。其实一下。我们环保志工一个月只有一次而已。我们三河有少的都有2个地方，一个是集会所这里，一个是在那个河窑那一条路上，那边也有一个庙呢，从庙那边一直扫到河窑路上去。就有限就做来去参加大企业该环保啊，整理啦。不会了，买沙期的居民全部落连下了，大家互相照顾，有乜嘅工作，大家互相嘅听数，所以我哋嘅感情真好。三宝村嘅新住民嘅新球到呢下嚟講嘛後生人嚟講佔得1/3，大部分越南、印尼較多。泰國較少，泰國係早期有泰國嚟，後尾冇泰國嚟。因為印尼同越南遷到係人啲華人啊，而家華人較同啊，嘛遷到客家人。那次有啊，剛才門口啊，門口沒有了。里長車子開走。俺哋都派出個都三寶里嘅林，大部分都熟識啦。其迄你天意年嘅林莊，加老公嘅林莊嘛。係迄70年嘅林莊嘅太太啦，唔過我哋就從出門就要鄉下，假如發通啊，佢要參加，係啦，而家要待加很多年嘅啦，佢加過冇30年，怕容易15年咯，他這個鄉下了，鄉下嘛，現在像李行喺那邊鄉下，要他那個全部要買，用這個垃圾，做環保志工維持這個社區的環境嘛。這樣是我還蠻喜歡的，對啊，也當做一個運動一樣啦。不是的話，平常我在家裡環境也是，我就一個人就慢慢摸，但是就不認識人多嘛，對啊。出了外面就認識更多人，這樣。下次我们去爬那个叶子家那边呢，那个叫阳明那边，我想去走一下，那边比较好走。不想。为什么？一定要爬这个。一开始大概10几年前吧，是我先提议来爬这一座西周山的。一开始来爬的时候，小孩子还小，背着小孩子来啊。对。背着小孩子爬山，是老大嘛哈？对啊，梦琪啊。老大已经28年。因为就是之前常常感冒咳嗽啊，就是想说运动一下，就来这边爬山的。而且这边的山的话，距离短，用的时间不用很长，大概1个小时就可以爬完，然后运动量够。喘啊。对哦，走楼梯会比较喘啊。很凉啊，现在很凉哈。对啊，这里面比较凉。爬山就是爬这种有运动到的，爬那种没有运动到的没有什么用。看路啊。哦，这个。对啊。坏掉了，要小心。骑到我好不好？你自己说嘛。哎呦。
分数你自己打。算是很好，我给我200分，不是100分好，对不对？很配合他，对不对？其实我嫁过来这边哈，28年来，你看我没有想到说要出去外面买工作，跟公婆住是幸运最好的嘛，不用担心租金，也不用担心什么，最多就是自己买车子出境的一点。但是我们那边就比较不方便，没有车就接送小孩子不方便。算是他很疼我，第2胎的时候就开始就说啊，买一台车，就带小孩子一直开车，我骑摩托车，他不安全啊。他自己还骑摩托车，我开车，对我好不好就这样讲就知道了，对不对？现在就等小孩子能够自力更生了，就是确定他们能够自力更生以后，也可以啊，就是说来来去去这样子，哎，这边过一段时间，那边过一段时间，这样子，就好像在度假或过退休生活一样。因为泰国自己有家哈，我们退休了也不用给小孩子有压力的，他们把自己顾好就好。因为该给的都有给，然后让他尽可能保持那个生活品质。让他们以后，如果交朋友多一点，可以到处玩，比较开心。其实已经到了这个年纪，也不需要整天腻在一起，对。主要的目标就是相互陪伴，对。因为前面这一段的话，他也要担心老人家。要顾老人家，对不对？我自己，他顾老人家，我就比较轻松，就做自己想要做的。这真的很感谢他，就是一直陪伴啊。虽然是陪伴我，陪伴他，他也是陪伴我，对不对？很感谢家人们，大家都给我很大的自由，这一段很感谢他们。走进来一点。走进来一点，这里靠近我一点。我是叶光玲，我来台湾已经28年，我很感谢我的先生跟小孩的陪伴，我很满意现在我的生活。还要赶紧，放这个对我身上，把东西接住。看一下，哇，这个厚等，太好了，来，哇，真的很美，你看，好美哦，